那今年的话呢，就是会导入就是我们台视团队之前在金曲跟金曼相关这些联合展会所使用的线上媒合系统的，就是其实今年不只会开放给有入选的这30个文本作品的版权方跟代表来参加媒合，是所有只要有报名的单位都可以有机会来参与媒合。只是刚刚有提到的是，我们会优先保障给入选的单位可以先来跟这些买家做媒合。那再来的话，我们今年也是会主动的来进行跨产业的招商，然后邀请这些对各位的版权、对各位的 IP 是有兴趣的单位来参加我们的媒合会议。那其中呢，我们会着重于这五大类型的重点厂商的单位邀约，那分别是包含了就是 OTT、VOD 的相关的影视平台，然后再来就是现在有相关的国内外的版权代理以及 IP 开发的公司。那再来就是剧本跟影视开发的单位跟制作单位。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也会希望说，大家之后可能如果在这边媒合成的这些影视的企划案，然后之后有机会可以到海外去参加其他的市场展或是其他的创投会议等等，所以我们会邀请国际的影视市场展的代表过来。那以及还有非常重要的，就是一个影视的制作案，它能够之后被落实、被实际的制作拍摄出来的话，其实背后会需要很多的，就是相关的投资的单位。那我们也会在我们的媒合会的时候，将这些相关的国内外的这些产业业者的代表都邀请来参加媒合。那同时，我们预计在3天的活动的话，可以至少安排出420个。超过400场的这样子的一个媒合会议的场次空间，然后可以让大家来跟这些买家一对一的面对面。那再来的话，我们也会提供非常专业的协助跟现场的翻译等等的需求。那这是我们接下来今年规划的相关的到时候现场活动。那当然也是会延续，我们会有推介的说明会，到时候届时会请我们顾问团队这边的老师来担任讲者来介绍这30个入选的作品给这些国内外的买家以及所有的跨产业的相关的厂商代表。那再来就是也会设置于有交易区跟入选的作品书籍的展示。那以及还有就是刚刚提到就是到时候的非常大家的所找到的这个提案的资料呢，就是会在收录在这个改编书的简介跟这个专案活动的手册里面。那再来是非常重要的是，就是文化部也会将就是这些入选的作品，以及就是过去，因为其实过去几年承办下来，已经有非常多的案子已经有进行到影视的企划案或是制作的阶段了。那有的可能已经拍摄完成，有的已经有的目前还可能还在筹备当中，所以它其实已经是一个在进行中的案子了。所以今年我们不止就是今年的执行的规划呢，不只是会把这些入选的作品、文本作品带去参展以外，也会将这些已经在进行中的那个影视的制作案以及相关的企划案带过去与参展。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在11月的媒合会的时候呢，就可以有非常好的，就是跟这些制作单位可以有好好的有进行开发。那如果在明年的3月的香港国际影视展之前是已经有进行到影视制作案的阶段的话，我们会也会将这个影视制作案的企划相关内容带去香港国际影视展来做参展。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说明会，那谢谢大家的参与。